金元宝的做法，拿一张金色的包装纸对折，对折之后呢，以中间为线，把这两个角折下来，然后把这两个边翻上去，把中间撑开，按照这个折线对折过来，把角折进去，这边也折进去，再翻上来，把那边也翻上去，变成一个三角形。其实再把它打开，其实这样就已经是一个元宝形状了。但是我要把它做得小一点，另外我想把中间也变成金颜色，就再叠一下，这边再叠一下，再翻过来，然后打开，就这样，一个元宝就叠好了。